8月2号，倪女士在杭州临平区宝益宝马 4S 店提了一辆5系轿车，花了42万8500元。因为我们也不是太懂，就是说这个异响是怎么一个情况。验车的时候只是看了外观，也没有说是发动车子去看这个东西。然后回去之后也是朋友帮我听了，说你这个车是有异响的。倪女士说，车子在挂档的过程中总是会发出金属摩擦的声音，就是那个硬币的那种叮叮当当的声音，就是基本上挂档 D 档挂到二档挂到P 档都是有的。之前我们也报道过类似的新闻，比如说华先生的这辆宝马530，他说提车3个小时以后就听到了传动轴有异响。10几天前，绍兴的邓先生反映，他妻子的宝马325在地下车库倒车的时候一直发出金属碰撞的声音。这回在 4S 店，除了倪女士，记者还碰到了其他几位反映问题的车主。我14订的车，17提的车，挂档的时候有那个吱吱吱的声音。什么时候发现的？刚刚。在 4S 店啊？对啊。你之前开回去没有？我没注意啊，我很少开，我一直停在家里。今天过来贴膜。然后听他们说是？对，然后他们听他们跟我说有这个声音，然后一听嘛就有了。还有这位车主程先生，他说本来到 4S 店是来处理其他事情的，没想到还有意外收获。我跟他同一天提车的啊，他问我有没有异响，我还不知道。然后我听了一下呢是有。今天是过来拿这个车牌照啊，然后叫师傅看了一下，师傅也确认有这个异响，那种滋滋滋的声音啊，要车门开着听得明显一点，车内车门关了，我的耳朵可能不太好，听不出来。车门开的，如果像这种，如果在安静的地方啊，听得很明显。那新车这种声音肯定不正常，应该是无声的吧？你挂档的时候怎么可能有声音呢？有声音肯定有缺陷的。前天来反映的，然后他们说是最晚第二天会给我一个回复。那至今到今天已经第3天了，没有给我任何回复。这个传动轴确实是存在一个批次的这个车型啊，宝马的这个3系。还有部分的这个5系上面，它传动轴上面是有响声的。厂家在这个期间，它更换了强度更高的材料，导致了传动轴它有一个十字，大概是10字轴吧，是吧？对，十字跟那个摩擦力会变大了。那哪一个时间段订的车或者提到的车会有这个？目前是3月份，对，3月份之后有部分车是有这个情况，但有些也没有。现场几位车主都表示，希望 4S 店能给他们退换车。其实我们之前也不知道他这个，后来是陆陆续续客户跟我们说了之后，我们才知道他这个确实有这么一批车，它是有传动轴上面的这个问题，有这个响声在的。厂家他也是说它是不涉及到安全的问题。然后呢，这些客户如果他有问题有投诉了，那因为是我们交付给客户的。所以说，我们店里是愿意出2000块钱的这个代金券，作为，因为它这个订货时间比较长啊，要8月底才会陆续到货，作为我们这个关怀吧，补偿给客户。王经理表示，如果客户接受 4S 店的方案，等新一批次的传动轴到店后，会进行免费更换。我们是换传动轴，它是不是有维修记录？那如果我开个3年2年，我要去换个车，我这个折旧费谁来承担？那我这维修过来？等于说这个东西应该属于大件了，是不是？不是换个螺丝什么东西，我这个东西换掉以后，对我这个二手车这个价格是不是有影响？那少个1万2万3万的，这个谁来承担？我来承担吗？我买个新车我来承担这个东西吗？这个事情我目前没有办法来就是评估，我们处理方案是这样的，我们也没有办法做更大的这个让步了。就是基本上就是既然你们说这个责任不是你们的，你们不知道，那你们可以向厂家提出来我们换车，你们不要把我们的问题全部挡回去，你的解决方案就这样，是不是？我们会把你们所有的诉求啊，今天比如说像188的老师来了，我们会把所有的这个内容，包括客户的诉求啊，然后媒体你们这边的沟通的这个情况，都会发邮件给厂家。那具体他们给到什么方案，那还是要看进一步的这个他们回复的这个情况了。
4S 店的王经理说，处理方案还需要上报厂家，目前没法让步。倪女士强调，她提车前跟销售明确沟通过异响的问题。因为也有看到相关的报道，所以说是特意问了销售有没有这个事情，然后销售的给我的回答是，他们店里从来没有出现过这个问题。聊天记录显示，7月27号，倪女士的丈夫问销售，这车是不是传动轴有异响？对方回复，3系有听说过，5系没有遇到过。因为很多投诉都是我在处理的，所以说它有很多如果比如说像这种5系传动轴技术，3系确实是有的，但是5系目前是没有，就是它这个时间段8月份的这个7月底的这个时间段，我们没有遇到过。倪女士说，为了安心，她让丈夫确认自己买的车到底有没有异响。聊天记录里，销售当时说的是没有。所有的车都会进行交付的时候都会进行 PDI 啊，那 PDI 了之后，但是我们不会把这个车在园区里面进行开，不会在园区里面开的，因为都是新车，到时候公里数上来了，那客户又认为我们这个是用过的这个车，所以说我们 PDI 做好了，然后有一个从仓库到那个洗车房的这个路程会开一下，其他不会动这个车。那 PDI 能够反映它这个异响吗？PDI 检查不出来的是吧 ？PDI 检查不出来的。那相当于说他们只有开回家才能够发现异响的问题。对，是有这个响声。如果他只要开到路上了，才会有听到这个响声。为了核实聊天记录里的内容，王经理把对接倪女士的销售小丁叫了过来。因为练车汽车这个东西，这那么多零件组成，开回去的话，我们也不敢就算我们检测好当天是没有问题的。那你们检测当天有问题吗？这个声音？因为我们平常移车动车的时候，应该来说肯定是没问题的。等于说我们这么多车都是交付的时候都是没有异响，然后提回家开始都是有异响的，这不是个例，因为都是你们店提的车，现在目前已经有4、5辆了吧，然后还有个别不知道的。我们在交付给客户之前，我们肯定会去进行 PDI 的检测，跟车子的话，在移动过程当中，我们也会去了解这个车子有没有异响。没有办法检测异响的问题。移动的过程当中，包括我们倒车挂档，足够能够如果有问题可以反映出来。可以的，因为它是在静止的情况下，车辆静止的情况下，你只要挂这个档位，它这个声音就会发出来嘛。它不是说我一定要开到多少公里数，达到多少的车速才会有这个声音。现场几位车主提到，想要试一下 4S 店内的车，走出会议室，展厅里就有一辆5月份生产的宝马530轿车。陈经理同意由倪女士的丈夫来操作换挡。在挂吗？操作过程中没有听到异响，陈经理又找了一辆7月份生产的宝马5系。这好像不是那个，跟你们那个车的声音不太一样啊，它是那种，它这个会比较轻一点。正常的一个挂档的声音，如果说真的是传动轴的问题的话，它是有敲击声一样的感觉的，对。我们那个车试的是滋的声音，不一样，不一样。陈经理表示，如果客户还有疑虑，可以把 4S 店内的每一辆车都试一遍。至于补偿方案，还需要等待厂家的进一步回复。1818黄金眼记者报道。